哎呀，我操！前两天辣椒吃多了，吃了很不舒服，只能怪我买多了辣椒，不能怪我吃多了，怪我买多了。朋友们好，我又要吃辣椒了。这个辣椒不能怪我买多了，只能怪他卖给我卖多了。他偏偏要5块钱三斤，搞了我给他5块钱，足足的三斤。那个秤翘起来，差点把鼻子给打到了。你看，还有好多烂掉了。哎，不要的就不要了。今天青椒炒鸡蛋，我把它清一下，有些烂掉了就不要了。这个辣椒好多都烂掉了，怎么办？倒出来。都烂了，那辣椒5块钱烂了一半，烂了2.5块的，那里还剩一点。上次只吃了一点点，就把我辣的停更几天。这辣椒烂了，把它装起来，到时候扔到垃圾桶里面，害得我嘴巴辣啊，肚子不舒服，总是去上厕所，呜呼，那个感觉太难受了。搞得我在那个森林里面啊，小森林里面啊，老是往森林里面跑，没办法，必须要上厕所，就是这个辣椒害的，不能吃多了，少吃一点。这里的风景优美呀，空气清新，这里还有一个天桥，挺好的。这里辣椒是个好东西，但绝对不能吃多了，吃多了第一上火，第二拉肚子，第三屁股还冒火，你说这个恼不恼火？但是不吃又不行，总想吃一点，吃一点又不争气，那烂了，吃一点又老出问题，老往树林里面跑，你说谁受得了？那边是高山，还有几户人家在那边，辣椒剁碎。哎，菜刀呢？完蛋了，菜刀放哪里去了？找到了。辣椒剁碎了，再搞3个鸡蛋，这是什么东西啊？这个面条也不要了，算了，都已经脏兮兮了。这个辣椒买过来亏大了，把我这个面条也搞坏了。
朋友们，友情提醒啊，不要被我吓一跳啊！开始了，这个风太大了。哎呀，我操！这个放鞭炮的感觉了，我的天！吓我一跳啊！人都被他吓傻了。煮饭，煮饭，咱们去找柴火去，让他煮。走，咱们去找柴火去。飘雨过来了。这个脚上全是泥巴了，这个荷叶看起来好漂亮啊，真的，站在这个地方能够让人忘记所有的烦恼。太棒了，就是这种感觉，有山，有荷叶，还有白色的小屋，还有这个天桥，一个字，爽，能够让人忘记烦恼啊，真的难得。去哪里找柴火？湿掉了，湿掉了，算了，都湿掉了。朋友们，走吧，好像这个雨又来了，我今天晚上怎么办？又下起来了，怎么突然之间下就下起来了？找个柴火时间，一分钟不到，刚刚还看到有太阳在天上挂着了，一下子就来雨了。我在我这个车旁边躲起来，幸好这里有个天桥，不然的话真的是不方便。自己备的也有柴火的，不然的话像这样下雨没有柴火你怎么搞啊？那个雨飘过来，我这个车把我挡住了，那个雨飘不过来，正好。总感觉我闲不住啊。这个旁边这里有没有什么东西？这个是什么？这可以烧吧，这是竹啊。这里也有一点点柴火，就湿了，没关系的，湿的扔过去。哎，有一只猎狗过来了，小黑，小黑，他不理我，我缺一只这样的狗啊，他不理我，跑得还比兔子还快，他不理我就算了，这个田里面肯定有虾有鱼啊，朋友们，这里肯定有货啊，这么多草。这里没有路灯，就那里有一个大的路灯，那里有一个照着，没有路灯的。晚上在这个地方露营，应该也安全，没事。这么宽敞，对吧？天都黑了，朋友们，煮个饭煮了半天，
鸡蛋敲了，这坏了没有？没坏，鸡蛋就在锅里面打碎算了。太辣了！这么大雨怎么办？好香的饭，今天这个饭特别香。这雨飘过来了。下大了，下大了！朋友们要去车里吃了，去车里吃。哪里啊？这雨要停一下才好啊！那怎么办？朋友们，这个雨下的，我饭都没办法吃啊！满满一盘香喷喷的大米饭，怎么办？这个雨下的太大了，哎呀，狂风暴雨啊！我的锅碗瓢盆还在地上。全部打湿了，吃饭吧，朋友们，熬不住了，有点辣呀，好辣！这个辣椒等一下又辣的我不舒服，怎么办？好了，下次真的不能买这种尖尖的辣椒了，要买那种菜椒。这个辣椒怀疑有毒啊，这个辣椒真的从来没有这样过，这个辣椒吃起来就发麻。眼泪鼻涕一把掉，哎，受不了了，又麻了，麻麻，哦，不能吃了。下吧下吧，我也搞完了，这里晚上就在这里过夜了，晚上的灯光很漂亮，对吧？四周的灯光包括天上的云呢，发出的光很美丽。
个小牛跟着我，吓我一跳，这个黑黑的它过来了。停下来了。过来过来。好了好了。不能让它去拱车，人家车被它拱瘪了。小牛，今晚你就陪我作伴了。啊，能听懂我说话吗？今晚你就在这里停着。这里和我作伴，好不好？小牛，小牛，对对对，听话啊，听话听话。来吃草了，这个小牛真可爱，看到没？我跟他讲话，他也不走，看到我一个人在这里寂寞。他过来陪我，虽然他不能说话，但是他能够感受得到我在这里的那种怎么说，那种孤独吧。他来陪我作伴，我把摄像头调整一下。小牛，小牛，我不敢过去摸你，我怕你走了。别走别走别走，小牛别走啊，可爱的小牛，你是来告诉我干嘛吗？小牛走了走了，小牛走了，这里就剩我一个人了。